男人在找对象的时候，多半都会找本分的女人。当女人身上有这三强两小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了。三强，一，虚荣心强。每个人都有虚荣心，但有些人虚荣心过于强烈，一旦得不到满足，就会各种撒泼打滚，感觉全世界都欠自己的。对于这种虚荣心强的女人，如果你没有强而有力的经济做后盾，那千万不要去随便的招惹他们，不然以后少不了争执。二，嫉妒心强。嫉妒心强的女人在看人物时会有异常的偏见，在人际关系交往过程中也很难跟别人和平相处，甚至有时候这些女人还会做出一些偏激的行为。男女是要结婚一辈子生活在一起的，这样的情绪一旦传染到家庭中，肯定会闹得鸡犬不宁。三，欲望强。这里的欲望指的是生理欲望，如果男人满足不了女人的欲望，他们很容易出去偷腥，但如果你们的感情很好，那就不用担心了。两小，一，心眼小。女人心眼小很正常，但是如果你的女人太过于计较，那这种女人就要不得了。心眼小的女人对于很多事物都会斤斤计较，一点儿鸡毛蒜皮的小事都能上升到吵架的层面，觉得这就是天大的事。跟这样的女人在一起，男人恐怕没有家宅安宁的一天了。二，和异性距离小。女人有对象后会跟异性刻意保持一定的安全距离，男女的相处本就是一件很微妙的事情，如果距离太近，关系很亲密，这很容易让人想玩。但是对于那些不安分的女人，她们会很难做到这一点。结婚是一辈子的事情，在碰到好女人的时候，男人请一定要珍惜。